够大，这建筑。对啊4层楼， ，4层楼，高不高？够高了。够高大吧？对，这就是佛法看到没有？啊佛法，佛法，我们去看店。这就是著名的钟庙。这个地方叫湖天胜境，看我这虫子好多啊！晚上看后面这个船了吗？就是坐这个船去老山，不叫老山岛，是老山岛。坐这个船，你看这不写的吗？湖天胜境，看到没有？湖天胜境，这个地方就去老山岛。